吐了。喂，有没有人看见？没有，都这样了还要面子？士可杀不可辱。喂，要是被他们看到我吐得一塌糊涂，那我的面子往哪里去啊？哎，你这一路跟着我，是不是想看我出丑啊？你这么认为啊？本来你生日，我想对你好一点的。我不过跟你说说而已嘛，别生气了。看在你生日的份上，饶了你。我是来送寿礼的。寿礼？就这个？哼，闭眼，跟我走。喂，那我不闭呢？那没有礼物喽。我闭。闭上。不许争。我什么都看不见嘛。我牵着你嘛。来，小红帽，跟着外婆走啊。你不会害我吧？台阶台阶。我怎么会害你嘛？不然你养我后半辈子啊？不许这样。1、2、3、4。哎呀，你别说那么快嘛，慢一点。起步，自己数着。1、2、3、4、5、6、7。你想害死我啊？喂，到了没有啊？说话呀！下去了。哎呀，到底到了没有啊？你再不说我睁眼了。还不说？哎呀，烦死我了，真是的，累死我了。右转。走。停。吓死我了！睁眼吧。哇！哎呀！哇！真漂亮啊！哇！太漂亮了！哎，若曦，这些都是你亲手做的？那当然了。哎，若曦，这是什么啊？千纸鹤。千纸鹤？千纸鹤是做什么的？太好玩了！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，祝你生日快乐。若曦，你唱的是什么？生日歌。生日歌？生日歌还有这样唱的？生日歌不是麻姑拜寿吗？这是我自创的版本，马尔泰版。哇，若曦，太好听了！你再给我唱一次好不好？什么时候也给我唱一首啊？两位爷吉祥。师哥，我说你这怎么酒喝一半人没影儿了？感情到这搭了个小戏台啊？啊！我刚才是酒气有点上头，所以过来坐会儿。我看你是高兴上了头吧？石司机，哟，哎，石哥急了。师哥不高兴了，那咱们别打扰他们了。好好欣赏一下这的景色啊！喂，这屏风真好。这附近美景这么多，你们干嘛偏偏在这儿欣赏啊？各位爷慢慢欣赏，我先走了。我先走了。哎，若曦，别心急嘛。没长眼睛啊，往人身上撞。爹饭娘耕养大的，一点规矩都不懂。哼，这算50步笑100步吗？哼，你是你，我是我，我有爹娘教养，跟你呀比不起。你又想怎样？反正都和你姐姐一样，都是不知礼数的贱蹄子。这话你哪听来的？听谁说的不重要。哼，反正啊，都是贱蹄子、毒娼妇。你打我！我叫你打我！
快，救他们上来！快，救他们！若曦，快点儿！若曦，若曦，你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没事吧？慢点，哥哥。明玉，你没事吧？走开！嘿，若兰，你没事吧？若曦，姐夫，退下！你看他，明玉，闭嘴！开口！哎呀，没想到我们的拼命13郎在这儿倒是有个妹子啊！行了，这儿也没什么事儿了，咱们大家接着唱歌喝酒去吧。侍奉13、14夜更衣，这送格格回去。是。哥哥来。姐姐。二小姐，回去吧。